开看看包裹里面是什么东西吧。把它撕开吧，这边从这边撕开来。妈妈，你撕得开吗？我要撕，我要。你从另外一边啊，两边都可以撕啊，有洞洞这边都可以。加油，加油，再用力一点。哎，有，太好了！我听到门打开了，那个可能房间门没关好，我好像没关好。哦，是什么呢？是新的吗？哇，第一件尿不湿，尿不湿呢？小马。还有熊，还有一件，这两个都是熊。我想这个彩虹。你们把它打开穿穿看吧，这是 L 还是 M？ 先穿穿看吧，这个跟我们之前买的是一样的。跟爸爸谢谢吧。谢谢，我真的是。先穿穿看吧。噔，我就说他喜欢水泥。好，你穿穿看。我想有彩虹。他们自己已经，他们有一个 SOP， 都会有的时候会先扣扣子，你看，他们自己先扣扣子，然后再套进去。他觉得这样比较像裤子，比较好穿。我想这个。啊，另外一个也帮我打开来听看，这个都帮我打开来穿穿看。上面有写啊，眼睛真大，刚刚没看到。上面有写尺寸。我最想这个。这都试穿看看。你穿的这个。他已经穿过了。味道。你再穿。西瓜的味道。这位品管人员，这个形容词还蛮多的。哥哥，穿另外一个我看看，看是不是一样大？谢谢。他又要先扣扣子了。哥哥，你刚刚有扣扣子吗？有。我一起帮我。你扣好了。听到掉水滴声了。没有扣扣子哦，哥哥。有。扣好了。这个要放进洗现在等一下，我们现在很多你也蛮有概念的，现在他都知道买新的这种布料、裤子、衣服之类的都要先洗。狮子和音乐都没有吗？因为我没有看你穿上去有没有很好看，我想很帅。哇，我想这个，还有那个一个，这彩虹。